是9点了，我们开始诵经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学学无为贤道人。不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佛云空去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。顿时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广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有大千。名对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弊。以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可惜。谁无念，谁无声，或时无声不生。换取机关不人问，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或不多，即灭性中随意着。无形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了真僧，有人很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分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定眼看行现不难，眼中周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恐有点难度。绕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翠方忍不顾。孔氏子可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堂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地物应机终不利。单身赤字即中原，八解六通心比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剖疑，谁能向外发精进？逢他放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。自提我云恰似引甘露，消融各入不思议。观乐言是功德，人则成无善知识。因上谤起愿轻，何表不生自忍力。东一空，说一空，并未远离是空。非但我今达了，能杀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你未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智慧，天龙倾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退参禅。自从认得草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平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眼闲闲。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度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语出融入何忧醒？入深山，入兰若，能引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施功，一切有为佛。动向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箭射虚空。是令尽，天还坠，标得来生不同意。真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尽琉璃含宝月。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结。当月照，东风吹，永
求真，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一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，无因果，茫茫荡荡招殃祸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壁逆而投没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慧，学人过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闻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更入无生之见地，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空悉金刚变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即法鼓，共子云兮挡甘露，永向土塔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故，雪山北岭更无杂，神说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助我性，我性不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如觉而交涉，何悔但亦若虚空雾崖暗，不离当处暂然，密集之君或可见，取得什得，得中之猛得，莫实说，说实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力行顺行天莫测，离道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道曾见法王立宗旨，明明佛事毛西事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风流入此土，毗达摩为6代传一天下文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妄不空，有具浅，不空空，20空门圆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化解，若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恨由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轮，甘檀林杂树，玉密森陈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随后，甘睡便能笑吼，若是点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人顿教没人情，有一觉只须真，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同卧断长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荣辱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，彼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佛书与经论，分别名相之修，入海算沙自困，正被如来顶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觉虚行，多年枉作功成鹤，懂信邪，破之解，
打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智慧，异于痴，异小孩，功成纸上生实界，直至为略，使功根进法中须捏怪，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乃空，会了因虚还宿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命运依王真得陀，与待欲行禅之见力，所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不生，老实成佛与今在。狮子吼，一位说，身皆懵懂体达，只知犯众障题，见如来开秘诀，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破日消霜雪，思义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自是供养懒劳，万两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未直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，我今减子如一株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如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弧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月可热，若魔不能坏真说，降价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，大象不由于兔径，大物居于小节，莫将管见放汤汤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咒真经，佛说弥勒咒经，弥勒下世非亲，禀报其路灵山地，莲花印证三圣，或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溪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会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水域县，收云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水源古特在中央。老木降下通天窍，如应山前会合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如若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后世名灵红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逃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护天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自为救众生，请令36余将，不拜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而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兵，搭救猿人香儿绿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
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龙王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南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难来今生。十念一遍神通大，十念两遍超生，十念三遍神贵胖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否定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后一后再后再后四后五后六后七后八九十叩首。拜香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弟子杨玄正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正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也谢谢跟正哥哥帮忙护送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前贤们大家晚安，感恩啊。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国瑞前贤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队，各位副领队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